这几天你呼吸怎么样？呼吸就感觉挺好，睡眠呢？也变好了，我时间长了很。我就是晚上睡觉打呼噜，能把自己打醒了，然后第二天早上特别干特别渴，一晚上能醒5、6次、7、8次就，我自己手表监测，有时候都监测不到呼吸。然后我去医院去测了一个呼吸暂停综合症。现在就是说你。它中间有没有停顿的地方？你们家属有没有发现？有，对，憋醒的，都憋醒了。就晚上就是我妈监测我晚上睡觉的时候，老是看我突突突就憋没气儿，就是没声音了。这个有多长时间了？2、3个月了最少。你这个胖有多长时间了？我胖也得半年了。也半年了。呼吸暂停综合症的患者哈，大多都是脖子短、舌后坠，它导致了咱那个呼吸不顺畅，才会出现那个憋。像我哈，有点胖哈，我也打呼，但是枕头不能枕太高。像你也不能枕太高。呼吸暂停综合症的患者，大多你看都是这个地方紧。之前我们的处理方法是把这些颈前、颈后这一圈。把它松开以后，让他的这个喉咙没有那种卡压感，他呼吸暂停会恢复的很好。今天我们就拿你这个患者做这个松解，回去以后你还是要监测，然后回去看他这个改善情况怎么样。那行，那我们现在去做治疗哈。我们现在第一次这松解结束了哈，针眼在这，现在呼吸感受。特别通畅，没有以前那么堵，原来有点堵，特别就是有东西堵着似的。现在感觉气儿能不能下到底下来？可以，就是感觉跟新鲜空气似的。行啊，我给你讲一下，这是今天第一次治疗，松解第一步，因为明天还要做上面。您今天晚上回去观察，注意叫你家人给你观察，看他今天睡眠的质量改善怎么样。我们经过这颈前、颈后，包括肚子这几个部位的松解，你回去以后有没有让你的家人帮你观察打呼啊、暂停的这个频率情况怎么样？我妈是说减轻了，减轻了啊。这几天你呼吸怎么样？呼吸就感觉挺好，睡眠呢也变好了，我时间长了很，时间长得很。对。另外一点，你回去以后啊，还是要改善这个气道的功能。第一个，枕头不能太高了，太高你窝了嘛。另外一个就是说，像我们这种从颈前做这个筋膜套，或者是做这个侧路，把这几个区域的改善，就是把脖子稍微的让它没那么紧，对咱们那个呼吸气管啊、颈椎啊这个地方的束缚感减轻。一般的话就是说半个月或者1个月一次。到时候你回山东青岛的时候，我看看我们的就近的学员那边，让他们再给你再巩固2次。我相信像这种情况，你做过几次以后就会改善很多。我想问一下，他昨天晚上比之前有哪些改善的？没那么打呼了。他声音现在情况怎么样？声音他就是管不久，被停一阵子没有。就是那个暂停的那个频率有没有缩短？缩短多了啊，现在没停。没停啊。只要一躺在床上就开始呼，憋了就咳嗽就醒。能憋醒啊？能憋醒。这几天有没有憋醒？昨天晚上是没有醒，我手表监测没有醒。前天呢？前天我觉得是可能起夜醒，我也不知道。起夜醒它跟那种憋醒不一样，有的人就可以快坐起来憋醒，然后再睡。他因为现在感觉，因为以前了都能憋醒，能知道，现在没那么大的憋性感觉。他就是醒了，他自己一会儿就睡着了。以前呢憋他会醒，这说明还是挺好的啊。拍了就知道啊。那回去就是这样啊。谢谢。我是许医生，有健康问题请点个关注，向我私信咨询。